这个各行各业嘛拢推出着大优待来庆祝着金牌，像你个家人就大头啊送出着500份的蚵仔煎，有袂少乡亲到现场来排队。另外有袂少手摇的饮料店是推出着买一送一，啊那四大超商嘛拢推出着加比大优待。经过一暝气势同款真旺，会知影家人蚵仔煎店门口人客是坐甲叉叉叉，全部拢是为着这来的。我觉得羚羊他们很辛苦，他们不会被打败，有那种抗压力、战胜的心。活动当然很好，因为可以让各个年龄层的大家都更关心这个球赛。刚刚卡落去，蚵仔煎是整个香香，业者拍手送500份，成本超4万，成大人囡仔食甲真满足，嘛学了点上羽毛球得着金牌，大家拢欢喜甲笑嗨嗨。机场游客嘛加倍庆祝，因为新兴厂同款推出金牌优惠，餐厅业者为是饮料半价，为是送好康。嘉宾角新鲜过起，高脚机吃落去，酸甜的杨枝甘露，大喙啉落去，介爽快。外省人员培养试试，在安区的热点地推出杨枝甘露有3公，买一杯送一杯活通。美国社伫咧今日下晡嘛推出指定饮料第2杯免费，超商部分7-11限时2公得大杯美式乌咖啡，买2杯送2杯。整体来有付，也有 OK 超商，有咖啡买一杯送一杯活通。只要有夺牌、金牌的话，我们就是在欢庆个3天3夜。只要有牌，我们都会再推出更好的活动。那连锁餐厅业者就和高雄燕山饭店就推出金牌米露含珍珠龟苓茶，买一杯送一杯，优惠时间到8月底。开心很多，真的。然后为了响应这个活动，我们就今天在这边参与。摕到金牌，全国民众心情是super不理想，业者有民众摕好康，当即感受公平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